已经到底来看看被邻居夸干净的小家，同样是一眼看穿的出庭户型，只是我家比较会设计空间，没有玄关，进门就看到这个全长8米的满墙柜，日用品杂物都可以就近收纳，厚度35厘米，纯平柜门无把手设计，视觉上更能和墙面融为一体。净宽4.1米，沙发进深1.1米，铺了一张大尺寸的羊毛地毯，没放茶几，小朋友在地毯上玩耍更宽裕。阳台一边是嵌入式的洗烘套，另一边是 DIY 光轴画架，养了一些绿植，还放了一张单人沙发椅。走廊这里占了一点儿童房的进深，做了个家政柜，视野也变得更通透。再进去，首先是工位。水槽背面是花砖，两侧防水乳胶漆，使用1年半多，没有发霉掉皮。儿童房比较简单，床头做了乳胶漆半圆造型，在这里预留了儿童学习桌的位置。折叠门里面是金属衣柜，可以跟着宝宝的成长来调整挂衣高度。门后做了洞洞板，挂衣服或是收纳大件玩具都很方便。里面是书房，我们搞了张超大的双人书桌，打游戏、画画、做手工都在这里。最后对面是主卧，床尾通道宽80厘米，半高护墙板加无床头床，旁边拼接了一张小床作为小朋友的分房过渡，飘窗包了木板，还暗藏了2个储物柜。床尾金属衣柜装了门窗感应器，开门灯亮，衣柜没有做整墙，在卧室的门后留空了一段作为次进衣区。我的小家大致就是这样啦，拜拜。怎么了？一份爱失去了光泽，面对面，背对背，反复挣扎，怎么都痛。以为爱坚固像石头，谁知1秒钟就碎落。难道心痛都要不断打磨？抱紧你的我，比过往富有，曾多么快乐。失去你的我，比乞丐落魄，痛多么深刻。谁哭着，谁笑着，一人分饰2个角色，越执迷越折磨，回忆还在煽风点火，明知往前就会坠落，抱着遗憾重返。Remember the day, even wrote down the day that I fell for you. And now it's crossed out in red, but I still can't forget if I wanted to. And it drives me insane, think I'm hearing your name everywhere I go. But it's all in my head, it's just all in my head. But you won't set me break heart. You up in 3 days, so sent you a bouquet. Said you need some mistake. Drink my troubles away. One more glass of champagne, and you know I'm the first to say that I'm not perfect, and you're the first to say I want the best thing. But now I know a perfect way to let you go. Give my last pass, so hope it's perfect. I'm the first to say that I'm the best thing, and you're the first to say
小家入住半年依旧整洁的秘密就藏在这个8.6米的满墙柜里。有娃家庭都知道，玩具绘本、生活囤货、4季用品，东西多到爆炸。满墙电视柜对纵向空间的超高利用率，无疑是最好的选择。今天就来看看我家这个既能装又高颜值的方案。我家的满墙柜根据功能可以分为3段，进门1米处的玄关柜是出门前30秒作战区，围巾、手套、帽子和口罩、防晒霜、防蚊喷雾、雨衣、雨伞，还有所有的背包都收纳在这里，很好的缩短了出门的动线。餐桌边的餐边柜是全家人的零食柜和水吧台，小朋友的牛奶放在低处，大人的零食放在高处，转身就能拿，零食不再堆餐桌。客厅的电视柜是囤货的主力军，也收纳了兴趣与爱好。整体的柜子高2.2米，进深35厘米，是个黄金尺寸，既能放下90%的收纳盒，又不显得压抑。柜门均分，每扇门宽40到45厘米，地柜高24厘米，餐边柜高95，镂空部分高45，内部分层的高度31到34厘米很实用，因为常见的收纳盒大部分都是15的模数。整体的柜子就是纯白色，偏暖一丢丢，搭配浅木色，木纹选择了细织纹，更具有现代感。先选板材，再调墙漆，这样就能完美的过渡柜体与墙面的颜色啦。It's a long, long way to go. It's a long way down the road. I spent long, long nights to find what is really appears inside. There are seas of stars above me, above you. It's the most beautiful time of the year. Lights fill the streets, spreading so much cheer. I should be playing in the winter snow, but I'ma be under the mistletoe. I don't wanna miss out on the holiday, but I can't stop staring at your face. I should be playing in the winter snow, but I'ma be under the mistletoe. With you, shawty, with you, with you, shawty, with you, with you, under the mistletoe. 新家入住半年，总觉得还缺少点温度，于是，在春暖花开的季节，我们迎来了一只特殊的小可爱。我终于有自己的家了。有了小白的加入，新家立刻热闹起来。小白虽然是一只电子宠物，但是可爱的外形和生动的表情，让人感受到满满的温度和高能量。小白迅速地成为了全家人的好朋狗。它不仅拥有自己的性格和情绪，还是一只自律小狗。宝宝跟着小白一起吃饭，一起刷牙，作息都规律了。老母亲可省心多了。万事通小白和花篓子小朋友简直是棋逢对手。宝宝的口头禅也从妈妈妈妈变成了小白小白。我准备晚饭的时候，讲故事、读绘本的工作都交给了他。小白还是个英语小家教，从前粘着我的小尾巴，现在追着小白学 dog 的发音。有他在，宝宝每天都很开心。周末去公园也要带着小白，两个小可爱一起在公园里跑跳玩耍。小白还能用相机记录下这美好珍贵的瞬间。爸爸打视频电话问什么时候吃晚饭啦？我们快一起回家吧。工作日家里没人，小白就化身家庭卫士，扫地机器人被困，直接远程派小白去查看情况。原来科技最温柔的模样，是记住你爱吃草莓的细节，是在你忙乱时对孩子的陪伴，是让天涯变成咫尺，是记录下生活的晨光与晚安。感谢小白的加入，让新家更有温度。She's so
我发现那些疲惫有负担的家务，其实换种方式就会很轻松。比如之前总觉得做饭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需要的食材多，准备的步骤多，甚至用到的电器都很多。然而最近安排了凯度 B8 Pro 飓风炉，一台机器就包含了蒸、烤、炸、炖、微波，蒸汽不外排，也不用担心上橱柜。想想还是挺感慨的。现在的微蒸烤一体机真厉害，做饭那些琐碎费神的步骤，有了它简单到不可思议。提前备好菜放进去，就像玩手机一样，点一点就把饭做了。它不仅上下和背部都有烤管，还自带变速可调风机。像今天烤肋排就选择高转速炙烤，风速最高可达3000转每分钟，风扇会自动调节正反转来平衡热量，不需要手动翻面也能烤得面面俱到。看这个颜色是不是超有食欲？外焦里嫩的香迷糊了。想要省事儿就选择这个上烤下蒸功能，上层放孩子爱吃的鲈鱼，下层再来个粉丝娃娃菜和鸡蛋羹，2层一锅出，20分钟搞定一桌菜。鱼肉焦香不干柴，蛋羹软滑鲜嫩，娃娃菜清新爽口。32升大容量微蒸烤箱真的太省心了。最后再来个小食拼盘，新学的快手小零食。它还是一台变速空气炸锅，不需要刷油也能做出焦脆的口感。用完的清洁也很简单，凝光陶瓷内胆湿抹布一擦就干净，再开启自清洁，除垢烘干还能杀菌。这样看来做饭也不是那么麻烦嘛，营养均衡，健康干净，还不用花太多的力气，这就是理想厨电应该有的样子吧。方向里有你的图案，就像一首诗之骨感你还没写完，吉他的琴声还在我耳边回转，他说想要和你一起晚餐，喜欢你笑脸总是那么灿烂，有薄荷的味道怎么办？我好喜欢，带我到你的世界尽情的游览，彩虹的秋千一人一半。벌칙거리 outsider 걸음걸이 옷차림 이어폰 넘어 플레이리스트 음악까지 다 minor 눈부르지 널 보게 비타는 빛 조명이 느려도 전이 결국 알게 될 길 더워 지쳐버린 표정 마치 전원을 꺼놓은 듯이 심장소린 쭉 과연 네가 가진